男性做了结扎手术之后呢，会影响他的性功能吗？当然是不会的啦，因为结扎手术呢，它是将你的输精管切断，然后阻止精子的通过，从而达到一个避孕的效果。结扎这个手术呢，是不会造成什么阳痿啊、早泄啊什么的，也不会对你的什么前列腺造成什么样的影响，更不会对你其他的身体啊、什么肾功能啊造成影响。同时呢，结扎也并不会影响你发射，只是你发射出来的子弹里面呢，却没有了精子。男性结扎呀，会带来的一些负面的一些副作用的话呢，就是可能会造成男性的副睾淤积，但是呢，大部分人呢，会在3个月左右，这个情况呢，慢慢的就转好了。得到缓解之后呢，几乎是没有什么太大的问题的，所以想要结扎的小伙伴们大胆去做吧，科学弹性，关注我吧。